大家好，这是一块重240公斤的废铜压块，放入我们的废铜撕碎机内。主机搭载了一台160千瓦的电机，由后方的液压强制推料系统配合前方的合金滚刀，将废铜物料进行削切撕碎。出料大小由底部筛网进行调节，撕碎后的废铜方便再次加工和利用。